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击节目，我是石涛。昨天跟大家分享了一个年轻人，一个17岁的一个朋友给我的写的留言，因为写的很长，非常感触。结果今天又有两个朋友，都是年轻的朋友，给留的言。那其中一个朋友，我个人觉得他提了一个很严肃的问题，他自己是基督徒了。然后他觉得在他的能够理解当中和他读了圣经之后的理解当中，他认为呢，其实最关键的问题，对今天的人最关键的问题，当神真的来到人间的时候，我们认识不认识？当神真的来到人间的时候，谁又知道神会以什么样的形式来到人间呢？我其实这在节目当中我们跟大家早就分享过，达赖喇嘛是藏传佛教当中的黄教当中的两个护法之一，就是达赖喇嘛与班禅。那达赖喇嘛也好，班禅也好，已经传了多世了。每一世的达赖喇嘛跟上一世的达赖喇嘛长得都不一样。如果达赖喇嘛每一次的达赖喇嘛在现实人的生活当中展现的这种容貌都是不相同的话，我问你，创世主来了，你认识吗？这就是一个最关键的，这是关键的问题。创世主来了才能把人带回去，对吧？这是我个人认，当然这是我个人浅薄的认识了。那这个朋友有他自己的，我觉得他是年轻的朋友，也意识到遇到的这个问题。那这个问题对每一个人都是非常严肃的，特别是当你有自己信仰的时候。那这个朋友也提到说，他出国了，然后在 YouTube 上看了我的节目，给他的冲击非常大。他特别提到一点，他说，当我意识到在我小学、中学、大学读书时，在共产党控制之下读的道德品质课的里面，就是直接对法轮功的侮辱。他说这是非常荒谬的，你注意到共产党上的道德课、品德、品质、道德课程的里面，却用道德两字去摧毁人性。所以在我的眼睛里曾经提到，今天王岐山把通奸视罪的时候，我觉得挺有趣的现象。一些法律界的朋友说，这不是法律框架之内的，法律是死的，人性是生命的，死的法律必须为人性服务。最新的一篇报道，文章题目这么说的，来自于美国之音。奇底安邦反腐之矛指向了金融权贵。文章再次引用了29号《南方周末》发表的调查性报道《安邦路线》，那整个揭示出来这个内容。那《南方周末》后来又道歉，其实在我看来，就是说《南方周末》这份调查报告，在我个人认为，可能它真是基于事实的一个准确的调查报告。那原因就是这个时候出现了这篇文章，这个时候把这篇文章拿出来，这个时间性比较特别。时间性出在哪儿了？时间性出在于，在整个习近平、王岐山，特别是在召开中纪委第五次全会和对中央军委副主席这个层面的人进行大规模清洗时，即将要动手时出现的时间，这个时间上有问题，而不是内容上有问题。时间上的内出了问题，那矛头却转向了红二代，过去2年里时间里一直没有被碰到的红二代，引起了反响。而这个时间卡在哪儿了呢？这个时间正好跟去年同样在1月24号时出现的离岸资本被揭示的那个时间是一样的，而那个时间被揭示的人几乎也是集中在红二代，而这个时候出的安邦事件。所以只能把矛头转向习近平最情感上最靠近的红二代，而这个时候红二代他的方向很清楚，立刻声明自己跟哪儿没关系。所以邓小平家族的声明，
陈小鲁的声明，包括朱云来的声明，都是同样的做法。这样的做法都是表明不给习近平、不给王岐山添麻烦。那意思是什么？过后的时间里一定打到江泽民他们家，没出路了。因为当你把矛头冲向红二代，打的是习近平的家里。那文章请了这个著名的政论评论人士何庆莲女士和这个美国的西东大学教授，叫做易尊生博士。那何庆莲女士呢，主要是把安邦在十年的时间里面，从注册资本5亿人民币到现在的6000亿人民币，以及他获得了保险业的全部牌照的现象拿出来，显示这家保险公司神秘的扩张以及深藏那种任性的资本，那是一种权钱和规矩之外的一种相互的结合体的突出的特点。那我觉得作为企业本身，作为这个现实的本身，那你安邦表现出的特点，这确实是事实。所以我们曾经我跟大家讲过内容是什么，这种本身的内容包括南方周末报道内容可能都是真的，但它的问题就是这个时间啊，这个东西就有点类似什么呢，类似2012年的香港的保钓船，对吧？香港的保钓船的船长是现在国内上比较著名的，网上比较著名的这个人权人士刘莎莎的老公，而当年保钓爱国这个我就不置评论，但是他们的行为被人家曾庆红、梁振英利用了，而他们自己实际应该是被那些人耍了，诱发的中日的所谓的中日的这样的冲突，而这种冲突是曾庆红要在乱中保全自己。所以这个这安邦这件事情有着类似之处。在同一时间的另外一篇文章提到安邦的吴晓辉，一场豪门盛宴背后的红色暗战，他引用的是当年薄熙来的独子薄瓜瓜和陈云的女儿陈小丹他们之间的那种恋爱故事，到西藏去玩啊，这些照片都在网上忽悠过。那后来当出事之后呢，薄熙来出事之后呢，陈家曾经发过声明说陈小丹跟瓜瓜之间没关系了，他这么去对比了。我个人认为呢，吴晓辉还跟那个还对比不了。这个吴晓辉是生意人，对吧？那跟他那个陈家、陈云家族跟这个薄熙来家族之间的那样的联姻的概念不一样。那两个家族是传统的红色的二代、三代的家族，对吧？这概念不一样。但是这篇文章我跟大家说，是因为显示出竭尽全力要把红二代推到前台，去保着江泽民。那红二代挺清楚，所以昨天开了个会。昨天在八一电影制片厂，这个近1000名标准的红二代和红三代开会。那主持人是胡乔木的女儿胡木英，她是召集人。但是这近1000名的红二代，我跟你说他没有太多的实权的，这我早跟大家讲过，他可能在生意场上在某个领域当中赚他的钱，但他没有政治实权。在中共的体制之下，没有政治实权就完蛋，特别是对他们而言。但他为什么要开这个会，是要表明态度。他开这个会与邓家和陈小鲁与把自己与安邦划清界限的概念是一样的。为什么？支持今天习近平王岐山摧毁上海滩。电影界很多跟红二代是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姜文的一步之遥就在影片里以极端的手法讽刺嘲讽江家帮、上海帮。最典型的中间有一段看戏，对吧？这个看戏那段是一个老外进去说要看北京 opera，这个枪毙马走日，人说没有北京 opera， 只有上海 opera， 他还要我要北京 opera， 人家又说没有北京 opera， 只有上海
opera， 只有上海的戏子，只有江泽民的戏子，没有北京人的纯二代的红二代的地位。所以五六是大帅原配的女儿。五六有一个特点，在影片里手下当兵的听五六的，五六身边带着军人，五七没有。你看那影片是这么拍的，所以五六是正统的红二代，抓住军权，斩杀一切，未来的希望。这就是姜文的话。那这个事情就是这么个事情了。与此同时，李先念的女婿，国防大学的政委刘亚洲上将，高调写了一篇文章，力挺习近平反腐。而那近千人的红二代也是力挺习近平、王岐山反腐。所以你在八一电影制片厂啥意思嘞？誓师大会，你看那个古代打仗的时候，对吧，出兵之前得先祭旗，对不对？祭旗的时候得怎么得杀个人呐、啊，或者杀个什么的，反正得来这么一把，对吧？我跟大家曾经说过一个概念，我说用周永康党的体系的政法委书记、政法委那最高的头去给国家的宪法祭旗的时候，就有的看，就有的看了。其实给国家宪法祭旗之后，就等于是国家的宪法否定了中国共产党本身。不信你就走着瞧。那好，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